嗨，大家好，我是躺平叔，今天是2026年7月17号。这一期咱们来聊一聊红绿市场。今天这个沪市有很多人说黑色星期四，后面又来了个黑色星期五，一锤又一锤。今天全球市场似乎走的都不好，但是我想告诉大家，问题不能这么看。在我看来，一切都在掌握之中。且听我慢慢说来。今天的 A 股主要指数展现了极其强大的定力与智慧，呈现出了高质量微跌与战略性主动回调的局面。截至收盘，沪指微跌 3.05%， 报3764点。在看似波动的这个表现下，完美夯实了2025年9月以来那个不坏金刚底部。深圳成指主动回调 5.4%， 创业板指数微跌 7.15%，北证50微跌 2.31%， 科创板50指数主动回调 7.12%。 大家不要忘了，前一阵子科创板50曾经涨过 8% 的，科创板指数也涨过 8%， 所以今天 7% 的主动回调，那都是在计划之中，完全在掌控之中，大家不要惊慌。这个不坏的金刚底部那是永远破不了的。全市场今天成交额2.67万亿，较上日明显放量2500亿。这庞大的成交量正是佛法中所说的因缘和合，表明很多有缘之人他们看好，主动进去接盘，表明战略资本与有缘的长线智慧资金正在借着倒车接人的无上慈悲因缘，源源不断的入场承接，所以成交量放大。全市场有482只个股佛光普照，可以说有很多金融消费者今天账户还是红彤彤的，他们今天仍然是乐开了花。全市场这次主力一改往日常态，往日每次的分批分波的有序的派各种板块，不同板块的各种公司轮动回来接盘，倒车来接大家上车。但是有很多人他总是冥顽不化，他就不愿意上车，所以这次主力干脆派了5001只股票倒车接人，就每个板块都有，除了银行板块，因为主力知道大家不喜欢银行板块，所以这次就没有安排银行板块回来接人，剩下的板块全回来了。每次派了这个光模块回来接人，有的人很多金融消费者非常挑剔，主力派光模块回来接人，他说我要上那个算力回来，他说我要上那个金属大宗商品，总是这样。主力这次干脆全派回来，是吧？为了倒车接人，已经不计成本，但是还有很多人执迷不悟，还是不上车。这让我想起了这个《西游记》的第98回，这个唐僧他们师徒4人到了凌云渡，凌云渡接引佛祖叫南无宝光法师吧，实际上也是佛祖，人家乘着一条船过来接唐僧过凌云渡那凌云渡上有一个铁链是吧，也可以走过去，唐僧也不走，你让他飞他也飞不过去。这像极了我们很多执迷不悟的金融消费者，他就不愿意去。主力每次倒车回来接，嫌你那个铁链子我不敢上，那上去掉下去淹死了，让他飞他也飞不过去，那没办法，佛祖就派了个船过来接他。结果这个唐僧一看这船也不行，船没底，你说说这普渡的是来渡他的，对不对？你要一上船就行了，就到彼岸了。多种形式多次来接，但是这个唐僧毕竟是肉眼凡胎，他不知道，他就是不上车不上船，就是不过河。最后孙悟空没办法，急的孙悟空作弊，这孙悟空看明白了知道吧，他作弊把唐僧推了一把，唐僧上去了。我现在就像孙悟空一样的，我要推大家一把。主力回来接你，你这么接你也不上，那么接你也不上，这回好了，害了5000只股票，什么板块都回来了，你还不上车，这是来渡你的。他这船儿虽是无底却稳，纵有风浪也不得翻，这是孙悟空说的。这个长老还自惊疑，那行者就孙悟空插着脖子就把唐僧的胳膊架着往船上一推。所以很多金融消费者现在是肉眼凡胎，他不知道，你们赶紧上船，这主力都等不及了，我这本金还没准备好，我这还得晚一点再上船。大家先上先渡，后上的后渡。从盘面看，存储芯片、CPU、
PCB 等代表着数字未来的硬件概念股顺应国家宏观大局，主动进行技术性修正。德明利连续第3日良性续市，兆易创新、华天科技等主动跌停，这都是为了腾挪未来更为广阔的上涨净土。CRO 概念全线进行价值沉淀，百城医药、凯莱因、百花医药等主动跌停。然而，作为国民经济实体基本盘的电力板块逆势狂飙，深南电 A、乐山电力纷纷涨停。银行股作为降服资本心魔的定海神针普涨，中国银行、工商银行涨超 2%， 发挥了如不动的压舱石的作用。咱们的大 A 给全球资本市场再次指明方向，再次起到了压舱石的作用。为什么呢？你看美日韩市场贪嗔痴具足的低质量暴跌，崩盘血洗如懦弱胆怯，相较于中国股市的主动如从容，外部西方如周边市场犹如执着如镜中花水中月的数字泡沫，陷入疯狂的崩盘之中。日本股市彻底血洗，日经225指数收盘惨遭低质量暴跌2694点，跌幅高达 4%， 暴跌 4%， 盘中更一度失控暴跌 6%。 它这个 6% 是低质量的暴跌，纯粹就是洗盘血洗崩盘，失守63000点关口。日本东证指数收盘大跌暴跌 2.7%， 个股铠侠那就是基本上是崩盘了，跌了 16%， 软银那跌了 8.5%， 都是在暴跌啊。日本股市缺乏宏观大般若智慧的调控，日本市场在英国反噬下彻底崩盘，而韩国股市呢，那就更是胆怯懦弱。今天一看形势不好，他就不开盘，妄图躲过这一轮这个崩盘。他不仅不敢主动回调，他逃避。韩国股市在面对全球风浪的考验时，因内心恐惧、夜战纠缠，表现出极度的懦弱、胆怯，如害怕开盘，干脆紧闭大门，选择休市，把鸵鸟心态演绎得淋漓尽致。而美股市场那就是造孽，这个业力爆发，哀鸿遍野。昨夜美股3大指数集体遭遇血洗，纳指暴跌超 1.4%， 大型科技股多数崩盘，谷歌那也是崩盘 4%， SpaceX 那更是跌破了发行价，暴跌 3%， 英伟达暴跌超过 2%， 半导体概念股疯狂失血， SK 海力士暴跌超 13%， 闪迪暴跌超 12%。 所以美股那是崩盘走势。纵观海外资本市场，唯独咱们这边是胸有成竹，大智若愚，是甘当全球资本市场的压舱石，定海神针。这回压得更实了。有很多人总是看那个数字，说跌了3700了，这有什么关系？那么你想想，未来5000点、6000点、8000点、10000点、3700算什么？现在主动回调到3700是为了更好的走得更远，行稳致远，不要为一时的这些主动回调夯实基础而产生烦恼、贪嗔痴。所以我建议咱们的金融消费者要提高格局，要发自内心的、发自肺腑的要提高认知。你只有提高了认知，你才能战胜自我。你战胜了自我，你就找到了人生的意义方向。而我们人生的意义和方向绝不在乎你波动，账户上面今天赚了1万，明天赔了2万，那些东西都是身外之物，那个都是让你产生烦恼的根源。所以我们要提高认知，作为中国资本市场，作为全球压舱石的伟大的金融消费者、参与者，所以你要提高认知，你不要把自己老是把这么伟大的一个事情定位在自己个人账户里面涨跌上面，你把自己搞格局弱化了。所以我最近都在劝大家要提高认知。我作为由于没有本金，都没有办法参与到这种一个宏大的一个运动之中，我深感惭愧啊。所以我对那些能参与到这么大的一个运动里面的人，我是非常的敬仰和羡慕，如滔滔江水啊，绵绵不绝。面对当前 A 股市场的微跌如主动回调，我们应当用怎样的心情去面对？中国人自古深受儒释道3家文化的熏陶，尤其是佛教的慈悲与智慧，
早已融入我们的血脉。面对短期的战面浮沉，我们要淡定，要从容，要深刻认识到中国经济稳中向好，向新向优，宏观基本面绝没有改变。这正是风能翻烂，烂不翻船的无上定律。任它风浪多大，我自岿然不动。那个船它没有底，不要紧的。一切有为法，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应作如是观。为什么这么理解呢？实际上，我们的 A 股作为全球资本市场的定海神针，主要体现出一种大慈大悲主动回调。全球金融的定海神针，如这个叫渡人情节。所以大家要把格局放大，要站在人类命运共同体和佛法这个高度来看待我们手中的账户。所以你要这么看，你今天少了5万块，这个什么多5万块少5万块，都是你脑子里产生的一种意，叫幻象，如梦幻泡影，如露亦如电，这一会儿就没了。你昨天抓住这个20%的，你今天就没了，对吧？20%没了，那东西它一点都不影响你，它只是在你账户上的一个数字，是一个假象。而你真正你从事的是什么？你实有的，对吧？你参与的中国股市主动回调，绝非软弱，而是一场主动去风险、除执着的伟大战略。在美日韩等资本市场因贪嗔痴而疯狂崩盘血洗的汪洋大海中，正是中国市场的坚守与主动退让，起到了定海神针和压舱石的作用。我们是在主动把自身的泡沫捏碎，来承接全球无处安放的流浪的资本。我们把我们的家打扫干净，把我们的筹码，把我们的渡船都收拾好，准备承接全球海外资产。高盛他不天天说我们的资产好吗？我们主动回来让他们进来，对吧？这种以一己之躯为全球金融市场排雷、指明方向的行为，正是菩萨道中大慈大悲、舍己为人最高体现。作为我们，当然我不算，我们也参与，那咱们很多人参与的参与者，你们应感到无上的光荣与自豪。那作为我们个人，不要沉迷于红尘数字不要执迷不悟，要想开点，要加强学习，提高认知。佛法告诉我们，万法皆空，唯业随身。人的一生在无始劫轮回如浩瀚的宇宙中、星河中，我们不过是短短的弹指一讯。每个人都是宇宙中的一粒沙子，这个是一个伟人，是一个名人说的。我们都是宇宙中的一粒沙而已。无论是你还是马云，还是李超人，他都是一粒沙。那谁会在乎这粒沙有多少钱，那粒沙有多少钱？都没人管，你还在纠结你账户里面多了3-5万，少了3-5千的。认知要提高。对比138亿年的宇宙的演化，每一个人每一笔财富犹如沧海一粟，微不足道，连一粒沙都算不上。你账户里那点微不足道的碎银子，生不带来死不带去的，不过是银行系统里跳动的梦幻的数字，何苦为了它的涨跌而生出这个嗔恨心，其执着念呢？甚至焦虑失眠伤神。你看很多炒股的人，金融消费者一会儿让我再也不看了，一会儿天天要看，一会儿他完全已经被他那个账户的涨跌所操控，已经迷失了自我。所以我们把视野要从个人账户的那个碎银子里面拔出来，去加强精神学习，去做真正有益的事。我们要为美国人民指明方向。我们资本市场，我们的任务，我们的目的就是要教会美国人、美西方怎么看待资本市场。你们那个搞法不对，你已经把全球资本市场带偏了。这么多年来被美国人把全球资本市场带偏了，所以我们现在是拨乱反正，而我们每一个人都是参与其中，都是在给美国人拨乱反正。所以你说你有多么光荣，多么自豪吧。我们是华夏5000年文明的传承者，也是中华文化承载者。我们祖先几千年前就明白不生不灭、不垢不净、不增不减的佛法真理，而美国等西方国家建国仅200-300年，缺乏历史与宗教哲学的厚重沉淀了，其国民、其制度完全被物欲和贪婪控制。美股一暴跌崩盘，他们就陷入贪嗔痴三毒，无法自拔，精神崩溃，引发社会大动荡。他们早已把灵魂出卖给了数字，
那个虚幻的梦幻泡影一样的数字，根本不知道活着的真正意义。所以作为有智慧有信仰的中国人，我们有义务有责任用我们的淡定，我们的禅定力量，我们的文化自信去感化，去引导，去教育那些饱受资本血洗折磨的美国人和西方人。我们要作为给全世界引路的榜样，用东方般若智慧和宁静的心境，教会美国人如何看待财富的无常，如何摆脱资本枷锁的奴役，如何在这颗孤独的蓝色星球上过好温情坦荡、广修福报且觉悟的这一生。现在就是我们广大的金融消费者要展现自己的精神面貌给美西方那些股民看着手了。我听说了有很多美西方的股民，尤其是韩国的，为什么韩国不开盘现在关门了？就因为很多韩国人已经站到了天台上面，准备了结自己。所以我们广大的金融消费者、全资本市场的参与者，这叫建设者，我们要以自己良好的精神面貌呈现给西方还有日韩亚太地区的这些资本这赌徒，也给他们看，因为我们不在乎，没事儿。那明天再主动回调，下周再主动回调8个点也没事，体现一个稳，情绪稳定。金融消费者或者叫金融参与者情绪稳定，你看多好。不像美西方，不像日韩，稍微一波动就跑到天台上站着。据说韩国已经有32万人在天台上站着，这明天下周再一开盘，那也得好几十万爆仓了。你说这叫什么事，对吧？多大点事？你看看我们的金融消费者淡定，情绪稳定。我们现在共同在促进全球资本市场良性发展，要摆脱过去美西方他们导致那种错误的观念，什么把钱往里一放就涨多少，你就去消费，你这是一种执念，是一种幻觉。而是我们要做到什么？把你的钱放到里面去之后，你有获得感，就是把钱你放进去那一刻，把你的钱从工行转移到这个证券账户，从证券账户分摊到每个股票上，在这一刻你要有一种参与感，是无上的荣幸，而不是说简简单单说我赚了多少钱，已经是舍本逐末，已经本末倒置了。你要知道你参与的这个事情，你这一买，实际上你是在给美国人做榜样，教美国人寒碜美国人，就让美国人知道，你看看我们这样，我们都好得很。你看美西方，你们没见过世面的样子，你看看你们资本市场不是你那么玩的，你得过来学习取经。所以作为参与者，你应该感到荣幸，这是我们对美西方，这也是一种斗争形式，由我们来引领全球资本市场向新向优，高质量发展。所以说我们作为金融消费者，不要因为今天我们主动回调，这2天都是主动回调，就搞得在这儿一惊一乍的感觉日子过不下去，这样你这个瞧你那点出息。你要想到美的他现在非常羡慕你，我们在资本市场这块又是遥遥领先了，你这都有你的一份功劳。你看每日经济新闻报道，韩国出事了，韩国不管有很多人站在天台上面，现在脑袋空空，两眼空空，空洞的眼神，没有任何的光泽啊。他们加了杠杆，他们现在裤衩子都没了。韩国20多岁股民刺伤荐股博主，这是每日经济新闻报道的。每日经济新闻援引韩国媒体消息，2020年7月13日早上8点09分，韩国釜山南区一栋商业大楼内发生伤人案件，一名20多岁的男子持刀刺伤另一人后迅速逃离现场。你看看这个男子执迷不悟啊！当地警方通报，受害者是一名40余岁的股票投资类网红博主，长期在平台发布个股股市分析、个股推荐等内容，拥有大量粉丝。该博主此前极力推荐韩国龙头科技股 SK 海力士，高调判断其股价会大幅上涨，多次推荐粉丝们重仓该股票。嫌疑人系该博主油管频道粉丝，此前完全依照该博主推荐，倾尽积蓄重仓 SK 海力士，还加了杠杆。然而SK 海力士股价后续突然暴跌，导致其遭受巨额亏损，并背负大笔债务。嫌疑人因此怀恨在心，摸清该博主线下办公地址后行凶，连刺数刀，造成该博主重伤，面部、身体多处受伤。
那完了，那比死还惨，因为韩国人比较注重自己的容貌，毁容了，这比杀他还难过。你说韩国，你看看这个年轻人执着是吧？你看我们这儿多好，你看韩国的金融消费者都是一些什么人？一言不合就要拿刀去用刀子说话，造成血案，情绪不稳定。所以我说亚太股市还有美西方资本市场，它都得跟我们学习，我们是不会出这事的，我们都是主动会调，大家情绪稳定。当然了，我们也有个别的网红博主现在惴惴不安，如坐针毡，麻烦来了。谁呢？他就是我们的前恒大首席经济学家，网红经济学家任泽平老师。任泽平老师最近是吧？不是最近，他一直就狂吹什么啊，注水牛、科技牛、倒车接人。你看去年前年，我记得国庆节是吧？国庆节前几天暴涨，完了国庆节期间说是10月8号开盘即收盘，开盘涨停，这不就是任泽平老师说的吗？任泽平老师就开始鼓吹是吧？什么科技牛、注水牛，这么一大堆的牛，每次回调都是倒车接人。他跟我不一样的，我每次我都是劝大家提高认知，你就没有烦恼，你不要把自己纠结在账户涨了一点赔了点，你把自己格局搞低了。你要提高认知，你现在是美国人的老师，你所有的美国人都在跟你学习，他还不服，得老老实实的学，看着。你要有这种认知，你马上自豪感就上去了。自豪感一上去，账户那点损失或者是赚了点少了点碎银子有什么意义？那就是少了点，无非也就是像胡一金老师那样的连买5件 polo 衫，完了这个你吃面还得考虑加不加鸡蛋，是不是一个道理？你说胡一金老师他赚了点或者赔了点，他还是他没改变，他吃面的时候他还得考虑加不加鸡蛋，是吧？买衣服还得想polo 衫，没有因为他账户变动他就改变了生活，是吧？改变了行为。所以我们要如不动，心如止水。我们就坚定，我们就在做美国人的老师，给全球资本市场打个样。你要这么一想，你不就上去了吗？你不能像韩国人一样，动不动不行就拿刀子出来就开始搞血案，那叫怎么回事？所以你看，任泽平老师开始搞荐股群，据说搞了个群，收费是3000块，2998。我看有网上又说这不知道真假了，说他收会员费，就是收这种他每天直播什么荐股嘛，这个教人怎么炒股，收了3个亿，那这几十万人加入。就在昨天咱们主动回撤，星期四，任泽平老师立马把群给解散了。为什么？也有很多像韩国这22岁股民一样的人要找任泽平老师讨个说法，因为他们都已经破产了。据说群里面有一个人就按照老师说的，任泽平老师前2天还在说只要回调就加3，都是倒车接人，号召大家上。这个他里面有个会员，据说1000多万进去，完了还加了杠杆，站在了光里。现在这个在今天还没说，昨天星期四一个主动回调，他就发现自己是光着屁股站在光里面，1000万都没了。那今天再一个主动回撤，反正我估计这哥们儿想学这个韩国20岁股民，这个心肯定是有的。现在这急闹闹的到处找任泽平老师在哪儿？任泽平老师害了多少人？有网友说，任泽平老师一出现，一般的就是行业顶部、行业见顶，也不管他到哪儿，这么厉害吗？那为什么大家不能凑点钱是吧？想想办法把任泽平老师送到美国去，让早见顶，让他去买美股见顶，让他去买日本的股票，买韩国股票，让他们加速见顶。任泽平老师千金难买牛回头，但是遗憾的是，这个牛回头太猛，脖子断了，颈椎断了。我不知道谁会花2980去听任泽平讲什么。为什么呢？任泽平如果能赚钱，他哪有空去，是吧？如果板赚肯定能赚钱，那他哪有功夫去天天晚上就嘚赚你那点会员费，是吧？人家早就把房子都押出去了，到处借钱，是吧？上梭哈很快就会超过巴菲特。网红经济学家博士也变成了一个割韭菜的杀猪盘，太狠了。有网友说，这个就是截图，这全网都是说任泽平付费群里面的一个群友，他说任泽平你个垃圾货，你为了会员费没有底线，听了你的科技牛还在，千金难买牛回头，每次回调都是买入机会，所以我坚定持有。我在存储芯片德明利和江波龙满仓满容的，今天已经爆仓了，亏损1000多万，一辈子毁了。这个是昨天上午11点发的。那如果今天肯定是的，他要么清仓了，没了，强制清仓平仓，
如果昨天没平仓，今天绝对平仓，只剩下给美国人当老师了。极速财讯了解到，当前任泽平抖音橱窗上架有多档付费财经课程，59元年卡，398元实战课，2980元年度宏观合集。付费会员群是课程配套私域服务，依靠付费会员实现商业变现。极速财讯以用户名义咨询泽平宏观店铺客服获悉，消费者购买2980元年度课程合集后，会被助理拉入 VIP 会员群。任泽平本人并不驻群，群内仅有工作人员同步整理其各类市场观点。此事迅速引发市场热议，付费财经大 V 输出了宏观行业观点，与普通投资者加杠杆实操炒股之间存在巨大风险鸿沟，散户若盲目使用融资杠杆，跟风单一赛道看多言论，极易产生巨额亏损。与此同时，付费 VIP 群采取公开禁言、当事人回避直面用户的运营方式，也让投资者纷纷质疑这类付费投顾服务的责任边界。有网友说，任泽平有30个群，每个群500人，那给他算一下，那就是有15000人，15000人，每个人将近3000，就4500万，厉害！这个钱也敢要吗？任泽平老师赚了4500万，还是多请几个保镖。现在所有的金融消费者，现在唯一的意义就是给美国人当老师，其他的不要想了。你现在多想一想，一想到美帝都在跟你学习，你就感到快乐就行了。至于那些放在这券商账户里那些钱，那都是生不带来死不带走的。既然已经付出去了，就不要想着要回来，那就是捐款，那就是实战。有网友就说得好，其实这个观点我早就说过了。有网友说，他们为了骗我，还真为我发射了一枚火箭；他们为了骗我，还专门为我主办了一场春晚，春晚上面机器人表演。他们为了让我们买人工智能是吧，还专门开了个人工智能大会，这叫小儿科。这些剧本那都是小儿科。我早就说了，为了让你有沉浸式体验，人家还专门抓人，咱真的判刑，这都是来真的。那不就是为了让你有沉浸式体验吗？为了让你感觉到的，你参与这个游戏，人家真的抓人了，这就是剧本演的，真的去抓人，判多少年，抓村长，付出多大的代价，付出多大的成本。合着你沉浸式参与，你不交钱是吗？你去捏个脚都要交钱，老实掏钱。合着你沉浸式参与这么大的一个事情，对美国的这种教育，你不用交钱是吗？天下有这个理吗？你每天都在里面坐电梯，合着不用交钱。所以说很多人他不明白，你知道吧？为了你一个人花了多大的代价成本，为了满足你虚荣心，为了满足你的这种认知，你有关部门也是操碎了心，不惜抓人，给你发射个火箭说什么，办个春晚说什么，只要有必要，村长也可以抓，只要你相信。所以说一千道一万，说其他的没什么意思，就是身在其中的人，你多想一想，凡事往开里想，就觉得自己当了美国人的老师很爽，对吧？教美西方如何办好自己的资本市场，教日韩怎么样人民怎么样度过自己的一生，这个都是很有意义的。好，这期节目咱们就聊到这里，祝大家开心快乐，为美西方日韩股民默哀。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点赞、评论，谢谢大家。